到底是感冒咳还是肺癌咳，这怎么分辨？其实感冒的咳来的都很临时啊，很及时。就是说，一般民众可能真的好像有一些感冒症状，自己可能都会觉得好像有真的生病的感冒，而且它通常会合并像是流鼻水、喉咙痛等等的症状。可是肺癌的咳基本上它是咳得非常轻微，轻微到民众可能平常日常生活会忽略掉。也就是说，通常我们都是在已经告诉病人其实有肺癌这个问题的时候，他才惊觉到说，好像真的有点咳嗽的感觉，而且已经持续了一段时间，但是他都没有注意到。因为我们一般人的印象会想说，如果是肺癌的话，应该咳到不行了，对不对？结果没想到不是这样子，它反而不太咳嗽的。对，然后轻微的咳大概是什么样的？大概就是偶尔这样子咳个1-2声，但是可能一整天大概就是咳个几次这样，它不见得会一直咳下去。可是像感冒的咳嗽，如果你真的是上呼吸道症状很明显的，就会一直咳，甚至咳到都喉咙都沙哑。对，咳得要死要活的。对。